男人用脚开车，把大奔开出了鬼火的感觉，可不料道路限高，直接削掉了他的脑袋。围观群众纷纷拍手叫好，可等警方赶到时，现场早已人去楼空，连车也不见踪影，只剩下一地的大绿棒子。开源查明了死者身份，死者名叫死者，19岁，白姓男种人，是当地有名的鬼火少年。法医经过尸检，发现死者手臂有伤，像是死后被车胎压过，而这样的车胎印是专业的防滑轮胎，当地只有一家店铺售卖。开源调来了轮胎的销售记录，发现购买者并不是死者，而是他的女友。女友表示，死者的车和轮胎都是自己买的，因为他经营这一家赛车网站，主要收益就是靠这些比赛录像。而事故发生后，有人就趁乱开走了男友的车，泰源想要来录像，但女人却一脸坏笑，要求警方付款查看。泰源被气得无话可说，把现场所有的酒瓶收集，想从中寻找突破。果然，每一个酒瓶上都有一枚相同的指纹，看来有人在现场故意分发啤酒制造混乱。法医经过比对，很快就找到了分发啤酒的大学生。学生表示，啤酒是今早有人付钱让自己发的，结果刚出人命，警察后脚就赶到了现场，自己害怕被抓，便跟着人群一起跑了。之后发生了啥，自己也不知道。另一边，死者的女友已经将比赛录像上传到了网站头条，并且点击率已过百万。泰源立即观看录像，并放大进行分析，突然发现汽车在通过最后一根电线时，底盘被忽然抬高。泰源怀疑死者误触了汽车液压气的开关，可是用脚开的车哪里还有手去误触？由于车是死者女友买的，泰源再次让她找来问话，可女人却说，其实改装都是男友自己负责的，和她没有任何关系。这时女人的手机突然响起，泰源一把夺过，上面显示着下一场比赛的信息，立即前往现场调查，果然死者的车也出现在现场，而偷车的人则是他的好兄弟阿伟。阿伟表示，兄弟没了自己也很难过，但自己是个爱车的人，不然辆车被扣，便忍痛将尸体扔下车，自己则开车溜了。泰源没有废话，直接将男人逮捕。而其实经过检查，则在液压控制机的下方发现了一个无线电装置，以此来看，死者很有可能是被人谋杀。果然，泰源检查了无线电，发现这是用手机电路板改装而成，只要对应的电话号码打进，就能遥控汽车内的液压器。而无线电的通话记录只有一个。很快，死者的女友再次被带回审讯室，泰源一个电话打通了他的号码，而泰源所用的手机正是车内的无线装置。铁证面前，女人再也无法隐瞒，承认了自己的罪行。原来正是他为了利益，远程启动了液压器，害死了阿伟。不过他认为自己不是故意的，而是吃了没文化的亏，因为他万万没想到，利的作用是相互的。至此，案件告破。